总统府本地今仔要举办国安干部，昨民众党的主席黄国昌，佮国民党的主席朱立伦，拢表示讲因无要参加，所以就办无成咯。那边两党哦，伊嘛拢佮强调讲，伊嘛是愿意来进行对话，也毋过办讲总统府就爱提出诚意。前一天，民众党主席黄国昌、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连续拒绝参加。和总统府原本定要第一遍举办的国安干部全国破局，这么主要问题是伫咧那立白三平团会，抑个对会议形式的认知差伤多。如果说府方能够拿出最大的诚意而不是今天破局之后就指东指西，然后把这些的责任都推给在野党，那样子比较容易促成下一次的会面。我还是记得柯主席跟我讲的那句话：我们永远把国家利益放在政党利益之上。我们随时乐于跟赖清德总统真诚坦率交换意见，共商国事，直接沟通。黄国昌批评民进党伫咧过程中一直恶意操作放话，和朝野无法度和谐。不过那边拢重申，有愿意进行对话。这么更加传出国民党希望会当做主人，邀请立白共同参详国事。这一次递出的橄榄枝虽然没有被收下，但是我们会持续用耐心、用爱心、用关心，持续的灌溉这一株朝野和解的橄榄树。相信未来还是能够来创造出朝野对话，而且是以国家安全为主题的对话场域。国安干部是毋是有机会重新启动？伫咧朝野这么对立气氛这么强的情形下，要安怎透开僵局，一个有待朝野找到共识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